来尝尝。啊，谢谢老板。买多少钱的？不好吃。给我来个10斤的吧，我老公爱吃这个。10斤啊？多不多呀？不多，你这一会儿就吃完了，这多好吃啊！这个甘草金桔一定要常吃，要是肚子里有气，经常放屁，建议你一天吃2颗；如果还经常憋尿，那每天吃4颗；要是每天晚上频繁醒来好几次，那就一天吃6颗。不是你们吃不起，而是这东西太抢手，你们很难买到。这可是手麻脚麻人群的福音。要是你总感觉很累，每天睡睡醒醒，动不动就满头大汗，那一定要尝尝它。没错，就是甘草金桔。俗话说，外行吃人参，内行吃金桔，很多人都不知道。甘草搭配金桔是天然的碱性食材，早上空腹吃一个效果特别好。这是今年新做好的甘草金桔，过了这个时间就再也吃不到这么优质的金桔了。它是秋冬喉咙的守护神，更是不爱喝水的好搭档。当你口干舌燥的时候，吃上一颗，冰冰凉凉，清清爽爽，整个人都感觉润润的。这个就是甘草金桔，男人的好搭档。甘草金桔，每一个都是这样的好品质，精选甘草、金桔等清凉食材炮制而成，口感清爽甘甜。秋冬天气干燥，是时候吃上一些好的了。这本来是给我爸买的，结果被我老公和孩子都吃完了，一口下去清甜甘润，嘴巴里都是香香的。配料都是精选广西荣安黄金金桔，每一个都是皮薄肉厚，一口下去鲜嫩多汁，回味甘甜，超级的好吃。家里有老人小孩的，一定要多囤上一些。这个甘草金桔一定要经常吃，肚子里有气，经常放屁，建议你一天吃2颗；如果还经常憋尿，建议你每天吃4颗。如果你每天晚上都要醒来好几次，那就一天吃6颗。这个东西不是你们吃不起，而是你们买不到，这就是手麻脚麻最害怕的食物。如果你感觉很累，每天睡睡醒醒，动不动满头汗，建议你一定尝尝它。这个就是甘草金桔。俗话说，外行吃人参，内行吃金桔，很多人都不知道。甘草搭配金桔是天然的碱性食材，早上空腹吃一个是特别好的。这是今年刚刚做好的甘草金桔，过了这个时间，你就再也吃不到这么好的金桔了。大寒将至，正是吃碱性食物的黄金时间，点击左下角了解一下吧。说10000句少点1支，都不如让他吃点这个。我爸就这么吃了1个星期，我妈就笑得合不拢嘴。叔叔阿姨，这个甘草金桔一定要经常吃，肚子里有气，经常放屁，建议你一天吃2颗；如果还经常憋尿，建议你每天吃4颗；如果你每天晚上都要醒来好几次，那就一天吃6颗。这个东西不是你们吃不起，而是你们买不到，这就是手麻脚麻最害怕的食物。如果你感觉很累，每天睡睡醒醒，动不动满头汗，建议你一定尝尝它。这个就是甘草金桔。俗话说，外行吃人参，内行吃金桔，很多人都不知道。甘草搭配金桔是天然的碱性食材，早上空腹吃2个是特别好的。这是今年刚刚做好的甘草金桔，过了这个时间，你就再也吃不到这么好的金桔了。大寒将至，正是吃碱性食物的黄金时间，还没吃过的家人赶紧给家人囤2单。这是你喉咙的好搭档，更是干燥秋冬的必备零食。如果你水杯不宜少，我建议你每天来2颗；如果你水杯放床头啊，我建议你直接把它当零食吃。只要9块9一斤，有的家人还不知道吧？甘草金桔啊，秋冬季节就应该多吃一些啊。现在正是吃甘草金桔的好时候，为啥说一到秋冬啊，就应该多吃一些甘草金桔？老一辈人呢都懂，入冬吃金桔啊，赛过喝参汤，马上冬天了，少吃点大鱼大肉吧，多吃一些甘草金桔。这是今年刚刚做好的，过了这个时间段啊，就得要等到明年了，一年就吃这么几天。很多人呢30、40岁了还没有吃过甘草金桔，真的是太可惜了。真是选用广西乳安翠蜜金桔，10斤的新鲜金桔啊，才能做出1斤的果干。老师傅手工制作的，很好的保留了金桔的营养。就我今天这个价格，在哪儿都下不来了，9块9毛钱包邮1斤，真的是太合适了。没吃过的建议你拍1单尝一尝。左下角的小黄车数量不多，赶快拼好你的手速。